刑事局警方是第一次来破获了共谍案件。那我们现在所在位置呢，就在嫌犯的据点。其实呢，这名主嫌她是一个芦洲在地公庙的公主，并且呢，她也是太阳联盟保阳会的副组长，时常透过宗教交流的名义到中国去，实际上呢，却是被对岸的人员给吸收，拿了一笔钱回到台湾，并且呢，是吸收了一些军人，要他们来提供相关的情资。我们现在来听警方怎么说。这个主嫌哦，他具有公庙主委的背景，在地方上会从事相关的一个宗教活动，哦，宗教活动的时候就会吸收到我们这些的信徒。那这些信徒如果他有一个相关的军事背景的时候，他们就会主动去接触。那大部分是以退役的这个军事官为主，然后在了解他们的服役相关背景之后，再请他再跟他现役的一个军中同袍做接触之后，了解他们的经济状况，哦，再用这个金钱哦，来去利诱他们。好，警方调查呢，其实这个嫌犯他除了要这些军人拍摄拿五星旗投降的影片，也有一些提供军事机密还有航行图等等的。如果想要拿到更多钱，就要他们拉同僚加入，整个过程就像是在参加一个老鼠会一样。那有军人最多是拿了15万元。那警方这回也一共了逮捕了12人，包含了6名的现役军人以及3名的退役军人。那后续呢也将持续清查。